四月一日，首尔时装周在首尔市东大门设计广场内举办。今天迎来最后一天的时装周，众多韩国顶尖时尚设计师和品牌为观众献上一场场时装大秀。当天也是群星汇聚，首尔东大门设计广场来为品牌时装秀捧场助阵。Shiny 的时尚小王子 T、BYA4 成员郑振勇、演员金在伦、人气男团 Winner 等纷纷亮相当天秀场，并进行了简短的拍照环节。今天艺人们都身着时尚前卫的打扮出席，演绎最新时尚潮流穿搭，为上半年首尔时装周画上了一个圆满句号。함께 밥을 먹으려 해도 네가 없구나 같이 영화를 보려고 해도 네가 없구나